一入冬，您是不是也常常觉得嗓子痒痒了，喉咙里总像有什么东西堵着，咳又咳不出来，特别是到了晚上，一躺下就咳个没完，有时候甚至影响了睡眠。白天喝水润喉，晚上变高枕头，可这咳嗽就像个老朋友，每年冬天都来报道，让人心烦意乱，生怕这咳着咳着就落下什么大毛病。这种反复不愈的冬季咳嗽可能就发生在你我身边，它往往不是简单的感冒，背后可能藏着中医所说的寒痰淤积和身体阳气不足的问题。说起我们身体的运作，中医总喜欢用一些形象的比喻来解释。您看，我们的脾胃就像是家里做饭的炉子，负责把吃进去的食物变成身体需要的能量和津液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气血。如果这个炉子也就是脾胃的火力不旺功能弱了，吃进去的东西就不能很好的消化吸收，水湿就容易在身体里积聚，就像水汽蒸发不出去，时间长了，这些水湿就会凝结成我们常说的痰。所以中医有句话叫脾为生痰之源，意思是说，很多时候身体里产生痰湿的根源就在于脾胃的运化功能出了问题。咳出来的痰往往是白稀的或者黏黏的，还伴随着食欲不振、身体发沉的感觉。而我们的肾呢，它就像身体里储藏着生命原动力的蓄电池，肾气足，身体的温煦功能就强，生命力就旺盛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这块蓄电池的电量自然会慢慢减少，肾气不足了，身体的温煦功能就会下降，人就更容易受寒，对冷空气的抵御能力也会变弱，肺是焦脏，最怕冷和燥，一旦受到寒邪侵袭，肺的气机就会凝滞，肺宣发速降的功能就会失调，痰液就更难化开和排出。拿冬季咳嗽来说，不少人一入冬就咳嗽不起，咳出来的痰往往是白色的，黏糊糊的，晚上平躺的时候咳得更厉害，这在中医看来大多属于寒咳。这正是因为寒气入侵，导致肺的代谢变差，痰液才容易堆积。现代医学也发现，冬季气候变化大，呼吸道更容易受到刺激，特别是中老年人，呼吸道的防御能力本来就有所下降，一旦遇到冷空气，或者之前感冒没有彻底痊愈，甚至空气质量不好，都可能诱发或加重咳嗽。如果咳嗽持续超过2周还没有缓解，就可能发展成慢性支气管炎，给身体带来更多负担。但这里也得提醒一句，要是您咳出了黄绿色甚至带脓的痰，还伴随着发烧，那可别当，这可能是细菌感染了，得赶紧去医院让医生看看。我常常想起一位60多岁的李丹，他就是典型的老寒坑，每年冬天他都为咳嗽发愁，白天还好，一到晚上躺下就咳个没完，有时咳得胸口疼，脑瓣都跟着睡不好。他自己也说吃了不少止咳药，当时管用，可药一停没几天又犯了。有时候出门吹点冷风或者吃点凉的东西，咳嗽就更厉害。后来他试着按我说的中医调理方法，从脾肾入手，温阳健脾，同时配合一些润肺化痰的食材。比如我让他坚持用白萝卜炖水加蜂蜜喝，平时多吃些山药、茯苓这类健脾益气的食物，还叮嘱他注意保暖，特别是脚底和腰腹。一开始李大爷还有点将信将疑，但架不住老伴的劝，坚持了大概1个月，他高兴地告诉我，夜咳明显少了，痰也变得稀薄，容易咳出来了，人也精神多了，晚上睡觉踏实了不少。他说以前觉得咳嗽就是个小毛病，没想到调理好了，整个人都轻松了，真是慢慢调理才见效啊。这个故事也告诉我们，中医调理不是一蹴而就的，它需要时间和耐心，但这份坚持带来的
往往是身体深层次的改善。冬季调养，特别是对我们中老年朋友来说，不能只盯着咳嗽本身，更要从根源上把身体的炉火和蓄电池都照顾好。首先，我们得说说温阳。身体的阳气就像我们头顶的太阳，温暖着我们全身，推动着气血运行，抵抗着外界的寒邪。如果阳气不足，身体就会像个阴冷潮湿的屋子，寒气容易入侵，各种不适也就跟着来了。冬季咳嗽尤其如此。那什么样的人需要温养呢？如果您常常觉得手脚冰凉，特别怕冷，即使穿得多也暖和不过来，脸色偏白，舌苔颜色比较淡，咳出来的痰是清晰的白痰，那您多半就是阳气不足了。温阳能帮助身体提升整体的抵抗力，让身体内部的炉火烧得更旺，水湿就不容易凝结成痰，寒气也更容易被驱散。平时您可以在早上喝一杯温热的姜茶，用几片生姜煮水驱散寒气。睡前用艾叶泡脚也是很好的温阳方法，泡到身体微微出汗即可，能引火下行，温煦全身。坚持下来，你会发现手脚没那么凉了，人也更精神了。接着我们来说说健脾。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是气血生化的源头，更是生痰之源。脾胃的功能就像一个负责运输和转化的枢纽，它要把我们吃进去的食物消化吸收，转化成对身体有用的物质，同时把没用的水湿排出体外。如果脾胃虚弱了，这个枢纽运转不畅，水湿就容易停留在体内，慢慢就形成了痰。所以很多慢性咳嗽、痰多的人，往往伴随着脾胃虚弱的症状。您是不是饭后容易肚子胀，消化不好，大便也常常不成形，身体总感觉沉重乏力，舌苔白厚？那可能就是脾虚了。健脾就是要把这个枢纽调理好，让脾胃功能恢复正常，这样水湿痰湿就没有了滋生的土壤。比如平时可以多吃一些健脾益气的食物，像山药、茯苓、薏米。注意，薏米偏凉，脾胃虚寒的要少吃，或搭配健脾的食物，可以熬粥喝，味道清淡，也容易消化。饭后可以顺时针轻柔按摩腹部，帮助消化。这些小习惯虽然看起来不起眼，但贵在坚持，脾胃功能一点点好起来，痰湿自然也就少了。再来就是直接润肺，是储痰之气。虽然痰的根源在脾，但最终表现出来还得是肺。冬季干燥或受寒，都可能让肺受到刺激，导致痰液粘稠，难以咳出。这时候直接润肺化痰就显得非常重要。那什么样的人需要润肺化痰呢？如果您是干咳无痰，或者痰液粘稠到像胶水一样，很难咳出来，嗓子淡痒不适，甚至声音嘶哑，特别是冬季咳嗽发作的时候，可以考虑润肺化痰。为什么它有效的？因为有些食材或药物能直接作用于肺部，帮助分解粘稠的痰液，或者滋润肺脏，缓解咽喉不适。就像我们前面提到的白萝卜，它在中医看来能够化痰降气，消食利水。现代研究也发现，白萝卜中含有的芥子油苷等物质确实有助于分解粘稠的痰液，还能抑制一些呼吸道病菌的繁殖。而蜂蜜，它能润肺止咳，舒缓咽喉，就像给喉咙涂上了一层保护膜。两者搭配，就像是给肺部做了一次深层清洁和滋养。您可以尝试把白萝卜切块煮水，水温降到不烫手时，加入1-2勺蜂蜜饮用，能帮助稀释痰液，减轻咳嗽。或者用蒸萝卜蜜的方法，
把萝卜中间挖空，放入蜂蜜和几粒枸杞，蒸熟后连萝卜带汁一起吃，对于夜间咳嗽特别有帮助。除了温阳健脾润肺，我们还要关注疏肝解郁。很多人会觉得咳嗽跟肝有什么关系呢？中医讲，肝主疏泄，调畅全身气机，如果肝气不疏，气机就会阻滞。就像高速公路堵车了，身体的气血运行就不畅，脾胃的运化功能会受到影响，肺的气机也可能上逆，导致咳嗽。所以有些人的咳嗽，特别是在情绪波动、焦虑、烦躁的时候会加重，这就是肝气郁结影响了肺的宣发。如果您常常觉得胸闷、容易叹气、烦躁易怒，或者总感觉喉咙里有硬的咳嗽，特别受情绪影响，那疏肝解郁就很有必要。肝气调达了，气血运行顺畅了，很多不适自然就会缓解。平时您可以多做一些舒缓的运动，比如八段锦、太极拳，或者只是在公园里散散步。深呼吸都能帮助放松心情，疏导肝气。喝点玫瑰花茶、茉莉花茶也能帮助理气解郁，让心情放松下来。最后别忘了补肾固本，肾为先天之本，是生命的根基，随着年纪增长，肾气会逐渐衰退，这不仅影响到骨骼、头发、生殖，也会间接影响到其他脏腑的功能，比如肺和脾，因为肾主纳气，如果肾气不足，肺的气就容易浮越，导致呼吸短促、气喘。肾阳不足也会导致脾阳不振，加重脾虚生痰的问题。所以对于一些久咳不愈，特别是在寒冷天气或者身体疲惫时咳嗽加重的朋友，补肾固本是长远调养的关键。如果您常常感到腰膝酸软、精力下降、夜尿频多，或者总是觉得精力不济，那就说明肾气可能有些不足了。补肾的目的就是固护我们生命的根基，让身体更加有韧性。日常生活中，您可以多吃一些黑色的食物，像黑芝麻、黑豆、核桃、桑葚，它们都是中医里认为有补肾作用的。睡前用温水泡脚，不仅能温阳，也能帮助肾气归位，让睡眠正踏实。坚持下来，你会发现身体的整体素质都在提升，对外界的抵抗力也增强了。调养身体就像打理一个花园，需要全面细致的呵护。下面我给您推荐2套简单实用的日常调理方法，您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选择尝试。第一套是专门针对冬季多发的寒性咳嗽和痰湿，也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萝卜蜂蜜饮和呼吸排痰操。萝卜蜂蜜饮的配方很简单，就是白萝卜和蜂蜜，您可以准备大概200克去皮切块的白萝卜，2大匙蜂蜜。具体的做法是，先把萝卜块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，煮大概15分钟，直到萝卜变软，然后滤出萝卜汤汁。记住，一定要等汤汁的温度降到60度以下，摸起来温热不烫手的时候，再加入蜂蜜，搅拌均匀就可以喝了。太热的水会破坏蜂蜜的营养成分。这个萝卜蜂蜜饮建议您早晚各喝1杯，坚持个2-3天，您会发现痰量会明显减少，咳嗽也会有所缓解。这个方法特别适合那些冬季咳嗽、痰液白稀粘稠或者嗓子干痒难受的朋友。但是呢，也有一些朋友需要注意，比如糖尿病患者，因为蜂蜜含糖量高，建议您把蜂蜜的量减半，或者用罗汉果来代替蜂蜜的甜味。如果您的胃部本来就有点不适，或者平时胃酸比较多，可以在煮萝卜的时候一起加入3到5片生姜，这样可以中和萝卜的寒性，
减少对胃部的刺激。另外，对蜂蜜或萝卜有过敏体质的朋友，第一次尝试时，可以先少量喝一点，观察一下身体有没有出现喉头发紧或其他不适反应。搭配这个萝卜蜂蜜饮，再教您一个简单的呼吸排痰操，喝气排痰法。这个方法非常简单，每天早晨起床后，或者觉得喉咙有痰的时候，花3分钟就能完成。您先深吸一口气，同时双手轻轻按压住小腹部，然后想象您要拨一口气到玻璃上，发出哈的声音，缓慢而有力的把气吐出来。重复这个动作5次左右，这个动作能帮助我们深层的痰液松动，更容易咳出来，是辅助止咳化痰的好方法。第二套调理方案侧重于健脾温阳和安神助眠，对于中老年朋友普遍的脾肾不足、失眠多梦都有帮助。这套方案包括了姜枣健脾茶和温经艾叶泡脚。姜枣健脾茶的配方：准备生姜3到5片，红枣3到5颗去核，再加1小撮枸杞。做法也很简单，把这些材料一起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水，大火烧开后转小火，再煮大概15到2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个茶建议您在上午或者下午喝，能帮助温暖脾胃，补益气血，特别适合那些平时容易手脚发凉、食欲不振、总是感觉疲惫或者脾胃比较虚弱的朋友。不过呢，如果您平时容易上火、舌苔发黄，或者有口干口苦等内热的症状，那这个茶就不太适合您了，或者要减少生姜的用量。另一个是温经艾叶泡脚，材料很简单，就是干艾叶或者市面上卖的艾叶泡脚包。把艾叶放入锅中煮水，煮开后把艾叶水倒入泡脚盆，再加入适量温水，调到自己觉得舒服的温度，水温不要太高，以40零下45度为宜。建议您在晚上睡觉前泡脚，泡大概20到30分钟，泡到身体微微发热，额头微微出汗即可。艾叶有温经散寒、除湿止痛的作用，用它泡脚能帮助我们温暖身体，引火下行，对于手脚冰凉、宫寒、痛经或者因为身体受寒导致的失眠都有很好的帮助。但要注意的是，如果正在发烧或者有严重的血管疾病、心脏病的朋友，不建议泡脚，或者一定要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。孕妇在泡脚前也建议咨询专业人士。那么如何判断自己更适合哪种方案呢？您可以做个小小的自我判断。如果您主要是冬季咳嗽、痰液、白皙粘稠、嗓子淡痒，或者经常半夜咳醒，那萝卜蜂蜜饮和呼吸排痰操可能更适合您。如果您平时手脚总是发凉，饭后容易肚子胀，大便不成形，或者总是觉得没精神，睡眠质量也不高，那姜枣健脾茶和艾叶泡脚就非常适合您长期坚持调理。话说回来，每个人的体质和情况都是不一样，您可能听朋友说某个方子特别好用，他照着用了，效果也不错，但是中医讲究辨证施治，就是说每个人的体质不同，病因也不同，症状相似，背后的原因可能大不一样，所以别人吃好的药，您吃了不一定管用，甚至可能适得其反。比如萝卜蜂蜜虽然对寒咳有效，但如果是湿热引起的黄痰，效果可能就没那么好了。姜枣茶温补，但如果是内热体质，喝了反而可能加重上火。所以千万不要盲目跟风，照搬照抄别人的方法。最好的办法是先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，或者请教专业的中医医生，找到最适合自己的调养方案，
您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您的具体情况，我会尽量帮您看看，给出一些建议。调养身体是一场马拉松，不是100米冲刺。身体的改善是循序渐进的，是一点点积累的。也许今天只是咳嗽少了几声，明天是睡眠好了一点点，后天是精神更足了。这些一点点变好就是最大的进步。别急躁，也别放弃，只要坚持，身体就会回馈你意想不到的惊喜。好了，今天讲了这么多，希望对您有所启发。如果您觉得今天的分享对您有帮助，或者您身边也有受冬季咳嗽困扰的朋友，不妨把这段内容转发给您关心的人，也关心您的人。您有没有类似的经历呢？比如说您是哪种咳嗽，或者在调理身体的过程中遇到了什么困惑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你。你也可以在评论区打下调理这2个字，我来看看您可能适合什么方法。别忘了把这段内容发给那个经常喊累的亲人，别让他忽视身体发出